球直直的穿过左外野的大墙，留不住了，就像变了心的女朋友再也回不来了。背着荣耀，让完全场的阿美族球员，打造陈瑞欣，可说是这两天赛事中华队的英雄担当。 能投又能打，堪称本场中华队的二刀流，都是化解场上的危机。很难想象，超级优秀的他，不仅是第一次参加国际赛，在赛前训练时更发生左手骨折的意外，带伤上阵。而谈到受伤，瑞星只有满满的自责。 超后悔，就一直想为什么要扑，为什么要扑。从小展现天赋的瑞星，在打球之路受到家人支持。过去也曾是体育选手的哥哥，在这次的赛事也不曾缺席中华队的任何比赛。亲眼看到弟弟的表现，也为他感到十分的光荣。以前他也是很爱跟我们玩这样，然后也因为我们以前也是练体育的，以前就原本是去体育班，玩玩而已，当兴趣运动这样，结果谁知道。 越打越好，得了支持，瑞星不断在场上发挥实力，以诚机回馈家人的支持。感谢他们花这些钱来看比赛，把自己的心情放松，然后尽全力去打。瑞星期许自己接下来能够有更好的表现，不仅为家人，也为自己和队伍发挥最大的实力。《娱乐新闻》老报是一顾台南市采访报道。